有真侪教会咧主张讲，一个人什么时阵相信耶稣，什么时阵伊的罪就得到赦免咯。圣经内面咧讲咯，咱来接受洗礼，罪才会当得到赦免。但是一般教会拢讲洗礼甲赦罪是无啥物关系。但是咱亲爱听众朋友，假使你来要信耶稣啦，你是要相信圣经的话，还是要相信人所讲的话呢？伫这个使徒行传22章的16节内面记载，主耶稣的门徒保罗来向众人做见证。伊讲，伊本来是无相信耶稣的，反倒转来是逼迫耶稣的人。有一遍，主耶稣亲自来向伊讲话，来选调伊，并且差遣已经信耶稣的阿拿尼亚来带领伊，对伊讲：现在你为什么单言呢？你为什么张图呢？紧起来！求告耶稣的名来受洗，洗去你的罪。主耶稣基督讲，伊就是活命的粮食。到耶稣这来的人，心灵的确袂夭糕；相信耶稣的人，心灵永远袂脆焦。请收听活命的粮食。亲爱的听众朋友你好，欢迎你收听活命粮食这单元。今日活命粮食这单元呢，要甲咱继续来谈论人类的救主耶稣。主耶稣为什么会当成做咱人类的救主呢？咱顶一集牺牲也分做5点来向咱听众朋友来说明。第一点就是讲，主耶稣伊原来是天天的真神，为了要救咱人类，才成做人来到这个世间。第二点呢，就是主耶稣伊是有权能的造物主，所以伊会当行神的技术。第三点就是讲，主耶稣有能力赢过这个罪恶挑战，因为无罪所以才会当救咱有罪这个人类啊。第四点就是讲，主耶稣不但有真正的这个能力有全能的这个能力，伊个真慈悲的心所以伊有能力个有慈悲的心，会当救咱，所以伊才有资格做咱的救主啦。第5点就是讲，伊已经对死来活，伊现在伫天顶呢，听咱的祈祷啦。主耶稣讲，恁奉我的名求什么，我就要来垂听恁。主耶稣假使若无升天，为什么咱奉主耶稣的性命祈祷，病会当得到医治呢？为什么咱当得到圣灵呢？所以对祈祷的功效，咱就通好知影，主耶稣基督已经活，也已经升天了。伊现在呢，伫天顶咧垂听咱的祈祷，安尼会见证伫咱本会内底会当讲是真济啦。对咱就知讲，主耶稣真正是咱人类的救主呢。主耶稣互人掠去审判时阵，伊问道好，大家走了啦。主耶稣死了后，搁再过活，搁再复活起来，伊搁再向门徒来显现。门徒因世界去为主耶稣基督来做这个见证，讲耶稣已经复活咯，耶稣已经升天啊。因为安尼来见证耶稣已经复活，所以互犹太教的人也去加入内面啦。去用鞭打，也有人因为安尼互人杀死的。但其他的门徒佫继续为主耶稣基督做见证，因还佫讲主耶稣基督已经复活咯，主耶稣已经升天咯。假使耶稣复活，这句话那是一个白贼话，哪这信耶稣的人是走到戆啦。咱一般人咧讲白贼话是为着要得到咱眼前的这个利益，才咧讲白贼话。有一寡人是为着要逃避着这个眼前的危险，才咧讲白贼话。主要说门徒讲耶稣复活，假使讲这是一件白贼话的代志，那安尼这门徒会当得到什么利益？因并无得到什么利益啊。假使耶稣无复活，而且因讲耶稣复活咯，因会当逃避什么危险呢？因不但袂当逃避危险，反倒转来，因为讲耶稣复活，煞更加危险，甚至冒着这个生命的危险向杀死。因为主要说基督互人杀死，因若是讲
安尼保持安尼点点，莫出声，莫去信耶稣，也免讲耶稣互我。若安尼，咱相信讲就无人会去掠因，要去杀因啊。但是主耶稣的门徒，因为讲耶稣互我，所以因才会互掠去监牢内面，互人掠去鞭打，甚至有人因为安尼去互杀死。其他门徒也佫继续伫咧讲耶稣互我，耶稣升天啊。所以耶稣确实无互我，这门徒彼此因拢足清楚的，大家拢知影耶稣无互我，耶稣互我确实若是一句白贼话，因嘛是拢知影。为了一句无有价值的这白贼话，因当中已经有人去互落监，也有人去互鞭打，也有人去互杀死啊！这个代志因拢知影，佫继续讲耶稣互我，耶稣已经升天啊！吼，无偌久，佫有人去互掠，去互杀，剩来的人佫继续讲耶稣互我，耶稣升天啊！因为啥要安尼做？这人是痟的晓，无他会安尼做。确实若是安尼真正痟咧无意思啦。确实耶稣无互我。耶稣互我是一句白贼话，因为什么？为了这个白贼话，煞袂当得到利益，也袂当得到安全，反倒当来得到危险。因安那这样讲呢？而且因也毋是讲有一个两个人向安尼来处理，是这哪一个人？嘛这哪一个人安尼讲耶稣互我这样代志，嘛愿意互人拍，互人落监，甚至互人杀死。当时的这个教会就是伫这种迫害之下。来成长。讲起现在，咱今日相信耶稣实在是无这种危险啦，因为咱的国家有这个宪法的规定这个宗教信仰的自由。但是主要所有门徒因咧传道理的时阵呢，有犹太教的迫害，也有罗马政府的迫害。伫这种相同的迫害之下，因还佫真勇敢来相信耶稣，也勇敢为了主耶稣基督来做见证。伫这种相同的迫害之下，教会还佫一直咧发展，确实主耶稣无互我，确实讲耶稣互我是一句白贼话。若安尼咱实在是无度去了解，咱也袂当有一个真完满的解说。所以根据咱头前所讲的，现在佫再提出3个理由来证明呢，耶稣对死来互我，这是一个事实。第一点，咱来讲。主耶稣讲，假使我若是无升天圣灵就无降临。现在这个真耶稣教会信徒伫咧祈祷拢得到圣灵，甲这个圣经所记载拢是同款的。第二点，主耶稣讲，恁若是奉我的名求啥物，我就要互恁所求的。真耶稣教会内面这个信仰的基础真济，咱奉主耶稣的圣名来祈祷，来向伊祈求，主耶稣就听咱的祈祷。互咱的病会当得到医治。假使咱拄着灾难还是拄着危险咱也奉主耶稣的名祈祷，求主耶稣来保佑咱，互咱平安。主耶稣就真正保佑咱，互咱平安。主耶稣确实无伫天顶，伊无活着咧听咱的祈祷。咱即马讲奉伊的名来祈祷，安尼，这祈祷敢有啥物功效？其实是无功效的。第三个理由就讲，当相信耶稣的人甲主耶稣的门徒，伫这个主耶稣互人掠的时阵，因大家拢真惊吓，因拢避起来啦，毋敢来传耶稣的道理啦。但是主耶稣升天了后，因拢领受了主耶稣所应许的这个圣灵，因有了圣灵的帮助，因就会当勇敢来为着主耶稣基督来做见证。因为做见证讲，耶稣已经互我了，为着安尼，因洪台，因嘛毋惊死啊。对这3点的理由，咱就会当知影讲，耶稣确实是咱人类救主呢，已经互我升天了。所以咱应当爱来相信耶稣做咱人类救主。若安尼咱应当安尼来相信伊呢？圣经甲咱记载讲啦，伫这个使徒行传第2章3节咧讲，恁个人爱悔改，奉主耶稣基督名受洗，互恁的罪得到赦。对咱就知影讲。咱爱接受洗礼，罪呢才当得到赦免。有真济教会咧主张讲，一个人什么时阵相信耶稣，什么时阵伊的罪就得到赦免咯。圣经内面咧讲咯，咱爱接受洗礼，罪才当得到赦免。但是一般教会拢讲洗礼甲赦罪是无啥物关系。但是咱亲爱听众朋友，假使你若要信耶稣啦。你是要相信圣经的话，还是要相信人所讲的话呢？
伫这个使徒行传22章的16节内面记载，主耶稣的门徒保罗来向众人做见证。伊讲，伊本来是无相信耶稣的，反倒转来是逼迫耶稣的人。有一遍，主耶稣亲自来向伊讲话，来选调伊，并且差遣已经信耶稣的阿拿尼亚来带领伊，对伊讲：现在你为什么单言呢？你为什么张图呢？紧起来，求告耶稣的名来受洗，洗去你的罪。所以对这个所在，咱就知影，洗礼真正有赦罪的功效啦。咱受洗，蒙主赦免咱的罪。咱才有资格成做神的后生查某囝，咱将来才有资格来进入迄个圣洁的神的国啦。接受洗礼咱嘛是爱去领受圣灵的。因为圣经罗马书第8章第9节里面记得讲，人若无基督灵，就毋是属基督咯。圣灵是耶稣基督的灵，也是真神的灵，所以无领受圣灵，就无属基督，也袂当进入神的国。还佫有一件真重要的代志，就是讲爱遵守神的命令。咱受洗是洗去一切罪，又佫领受圣灵，来属着耶稣基督，有进入这个天国这个资格，甲进入天国这个凭据。咱讲安尼就满足吧？其实安尼还佫无够，咱爱佫靠着圣灵的帮助，来遵守着真神的命令。安尼咱才当完成这个得救的功夫，咱才有资格来进入天国。将来呢，主耶稣佫再来的时阵，咱才会当进入神的国，来得到永生。咱相信耶稣基督上大目的是将来要进神的国呢，要得永生啦，这是上宝贵的代志。以前曾经听过咱本会就为这个主亲的传道伊提见证讲以前伊捌注目台中教会，伫这个注目当中呢，捌曾经有一位教授爱姓李，伊是教经济学的。伊差不多是30多年前，伊来台中真耶稣教会来听道理。有一遍教会姊妹邀请林教授的太太来教会听道理。后来这位林教授伊嘛来教会要听道理呢。有一遍因为拄好星期六，且暗时教会是无聚会，传道就甲教会负责人去拜访林教授，甲伊谈寡道理。毋过呢，因去到林教授厝内面去坐一阵这林教授话真济，开始一直讲道理，互传道甲负责人听。一直讲，讲差不多30分左右啦。这林教授的太太真正听袂落啊，所以由这林教授的三姊讲啦，你毋是请传道来咱厝内面讲道理互你听？到底你是请传道来听你讲道理，还是你要听传道讲道理互你听？这林教授就对伊太太讲啦，讲我是要先讲互这传道听，传道伊才知影讲我到底捌偌济。我假使无讲互传道因听，传道可能掠做讲，我对这个道理真幼稚，敢是幼稚园的这个程度共款啦。讲一寡这真浅的道理互我听，遐是我早就已经知影的道理啊。若安尼传道可能是浪费一寡时间啊，嘛浪费我的时间所以我即马先讲互传道听，传道伊就知影讲，我的程度到底捌偌济，传道就会照着我捌的程度来讲道互我听。假使我若是讲毋对，传道嘛知影讲我毋对伫啥物所在，爱当帮我说明，安尼传道来我遮才会当达到目的。你讲是毋是呢？后来这位传道对林教授讲，林先生，你的想法足正确的。你搁继续讲无要紧。林教授搁继续讲，足快乐讲，欢喜讲，结果搁讲超40分。林教授讲，伊信耶稣已经40年啊，这20几岁伫日本上大学的时阵就信耶稣。伊是研究经济学的已经有40多年的时间啦伫信耶稣研究经济学40年当中，伊研究一个问题。伊讲全世界这历史中间以经济角度来讲，啥物人是上好嘅？后来伊得到一个答案，就是讲未死的人是上好嘅人，因为死皇帝呢不如一个活乞食啦。
这皇帝虽然真好业，假使讲伊若是死啊，江山嘛是别人会感谢安尼，安尼伊搁较好业嘛是无路用。乞食虽然真善良，但是呢，伊的这个喙底内面或者敢若有一块钱尔，伊挖着就是有希望。伊什么时阵要拄着好机会，嘛无人会当知影感谢安尼。但是伊就是挖着有这个可能啊，也因安尼未死的人才是上好业的人。会死的人，伊搁再好业嘛拢无路用啊。但是什么人未死呢？这林教授安尼讲啦，伊讲人人拢会死，但是只有主耶稣伊未死，因为主耶稣基督已经复活，已经升天，也有永生，所以主耶稣伊是上好业，伊是天地主宰，是全世界拢是伊的。这林教授呢，会当好是安尼，愈讲愈欢喜，愈讲愈有精神。伊讲煞了后，团队就对这林教授讲：林教授啊，你的意思实在是完全正确的，你的信仰也是完全正确的。真正未死的人是上好业，会死的人就是无好业的人。主耶稣是未死的，所以主耶稣是上好业，伊是天地主宰，全世界拢是伊所创造，拢是伊的。但是我今日要甲你补充一点，就是讲相信耶稣的人，确实得到永生，也甲主耶稣同款，是上好业。要得到永生呢？请你继续到真耶稣教会，来查考永生的道理，道理明白了后，来接受合乎圣经的这个洗礼，来洗去你的罪，又领受这个圣灵，就有进天国这个凭据，还有圣灵的帮助，会当来遵守神的命令。安尼你将来就通好得到永生，也亲像主耶稣同款，永远伫天顶活着。安尼你就真做上好业的人咯。主耶稣讲，一个人若赚了全世界，但是赔上了家己的性命，安尼有啥物路用呢？人还佫会当用啥物将已经失去的这性命，佫再换倒转来呢？主耶稣估计一个人永生的价值是赢过这个全世界的财宝啦。所以咱希望讲，所有的听众朋友呢，拢来相信这位人类救主耶稣基督，来接受赦罪洗礼，来领受伊所赐的圣灵，以便呢将来当进入天国，来得到永生。安尼咱就赢过赚了全世界，咱就成做这个世界上上好业的人。因为咱若是讲会当去赚到全世界的财宝，咱嘛换袂到这个永生啦。因为这永生真正是无价之宝啦。所以亲爱听众朋友，彼前今日继续根据着这个圣经来讲解着耶稣基督为什么是咱人类的救主了后，你应该更加知影耶稣基督为什么伊会当成做咱人类的救主咯。你若是知影，你若是愿意来接受伊，成做你的救主，成做你的神，请你带着一个诚恳、诚实、谦卑的心、敬畏的心，去到各所在真耶稣教会，勇敢甲入去查考、去认捌、去祈祷、去体验，来接受耶稣基督成做你生命中的救主，将来还有永生福气要来享受咱，这是咱人生上大的恩典。也感谢你收听。